Ariel，我们来唱一下久违的儿歌哦。1、2、3，一闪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没事没事。好，那我们再一次哦。1、2、3，一闪，怎么会这样？难道是户外脏空气又跑进家里了吗？明明我已经有买了 DIY 的防霾纱窗了啊！想当初我 DIY 光是裁切安装一片纱网就花了3小时的时间，怎么会没用呢？看来要再想办法找真正有效的防霾纱窗了。我只选择领导品牌。这次一定行，下单。普特斯防霾纱窗。普特斯防霾纱窗100%原装荷兰进口，连续10年 ECUP 抗敏认证，帮您守护孩子不被过敏源打扰，不再怕一直流鼻涕咳嗽啦。